气象局已经针对强台山竹发布了海上警报，明天的天气影响如何呢？赶紧把气象时间交给培姿，培姿请说。 好，叶涵，各位第二季前观众朋友，到我们的气象时间了。大家都很关注的山竹台风目前的最新动态，我们来看一下云图上面显示哦，其实它现在台风眼还是非常的清晰可见，在台湾的东南方海面上还是强台的状况，而它接下来还会持续往西北西的方向在前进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路径预测了。其实现在可以看到，很明显，它现在就在台湾的东南方海面上，而接下来西北西方向呢，就会擦过吕宋岛的边边之后，持续往西北西的方向前进。不过虽然说它的路径一直在不断的往南偏，但其实对于台湾的南部沿海啊，还是会有一些影响的。我们就来看一下哪些地方会下雨，哪些地方会有风浪了。其实根据气象局呢发布的这个雨区分布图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，今天晚上最主要降雨的地方是集中在东半部地区、屏东山区，还有恒春半岛。从今天晚上开始啊，不只是在南部地区、东部地区沿海呢会有长浪之外，还有就是这些地方要特别注意了，雨势会越来越大。至于呢，明天也就是周六会是山竹强台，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，也会是风雨最大的时候。哪些地方要注意呢？我们看一下周六一整天哦，大豪雨会集中在花莲、台东跟屏东山区。至于豪雨等级的降雨呢，会是在宜兰、台北东侧，还有基隆北海岸跟高雄的部分地区。至于台南以北哦，从图上很明显看到了，这个受影响的区域是比较小一点的，尤其很可能会只有短暂雨。但是呢，因为是在中央山脉的另外一侧，所以会有焚风，而且可能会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，就提醒您一定要特别注意了。至于针对这个周末的天气状况呢，培姿有些小叮咛要告诉大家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刚刚说到了东部跟南部一定要防豪雨，就是因为山竹台风的外围环流带来的影响，尤其是沿海的风浪会蛮大的，就提醒这海上作业的观众朋友要注意安全了。另外是预估周日的时候啊，我们会脱离这个山竹台风的暴风圈，但是周日脱离暴风圈呢，不表示就不会下雨了。其实东部跟南部的雨还是蛮大的，因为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所以呢，周日的时候还不能够掉以轻心。另外也因为山竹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会在花东跟恒春地区造成10到11级的强阵风。至于在台北呢，也是会有8级的强阵风哦。就提醒观众朋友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在这个周末的时候，山竹台风对台湾的影响了。这就是今天的气象时间，接着我们把时间交还给叶涵。